平登山口这边开始走，然后我们现在选择走的是这边，杜鹃岭这边走这个蓝色的线，还是缓缓上去，然后到三角点的距离也比较短一点。因为我们昨天有先走了另外一座山，所以今天想要走一个轻松一点的嘉里山的路线最短的一条啦，对，3.6而已。然后如果按照它这上面的标示去走钢构桥这个方向，走这个橘色的这一条的话，就变成4.9，就真的是一个比较远的距离。对，那我们就是轻松走3.6。对啊，这边17公尺要弄漂亮一点啊。对啊，叫你们看才好看。真的都是你们帮忙维护的，真好。你们是无名英雄，可以借我偷拍你帅气的背影，是吧？然后回来借我拍正面，好吗？来，帅。那几点砍到几点？没有，你让他做，今天做不完，明天继续做，做不完继续做。哦，加油！时间快到了17公尺了。好哦，你忙，辛苦了，谢谢，谢谢。哎，这样很好啊。这很好。这才多重？对，大概0.1，计较你，斤斤计较。一颗糖很重0.5。我们才0.，我们总共就才0.5。我们在0.5K 前面的休息区，蛮喘的。刚刚穿了外套2件，现在都脱掉了，已经开始暴汗了。起登的时候可能会有点冷，但是我觉得还可以接受。就这个季节爬山还蛮好的。对啊，又不会太热，又不会冷，又有太阳，赞。我觉得没有雾走起来比较安心，因为阳光很充足，然后又不怕会下雨，没错，有一种安心的感觉。地也比较干，对，比较好，地干是重点，对对对。这边有一个山洞，但不确定是矿坑还是什么的洞，很深哎。拍得到吗？拍得到一些些。下面还有？有很深。对啊，我就觉得它蛮深的。山洞看起来很深，不知道通往哪里。有没有山友知道这是做什么用的？可以告诉我们吗？这是平行时空的一个入口。这里还蛮有安全感的。应该没有吧？对，感觉这个挺好。请问姐姐，搞不好你可能是妹妹。我们刚在山下有看到一个山洞，你知道那是什么吗？他们有人有进去过啊，他们在那里面好像就是里面有水，有在那边泡茶。里面有水啊，他们会去里面装水出来泡茶。可是我有山洞恐惧症，我不敢进去。去三角点，现在要赶快上哦，不然就下午就会有雾气了。哦，好。它这里的天气很奇怪，到11点半、12点之后就起雾了，就起雾了。你现在看到亮亮的哦，
它一下起雾就起雾嘞。上次是11点到三角点都开始飘雨。谢谢分享。不会啊谢谢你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刚0.9K 指标上来之后，就有一个小平台，开始可以看得到铁轨跟以前运木材的台车。这里应该会有一段蛮平缓的路，那我们可以在这里休息一下或者继续往前。啊。你要继续往前吗？对啊。好哦，我们继续往前吧啊！要去三角点，然后再想说要从杜鹃岭去还是避难山屋方向去。避难山方向比较远，这边也蛮比较，中间还有一条比较近，上三角点。知道中间有一条线吗？从这边走，然后中间。等一下你就看得到，它有一个跟这个牌子。所以不用去到杜鹃岭这样。不用，你直接上条的中线上比较近，然后比较平缓嘛，比杜鹃岭比算好走，可是比较好走，有一段比较陡，可是这边很多陡的，又比较远，多了40分钟。比较远啊，就那最近了。右手边有一个这牌子哈。好，谢谢。好诶，我们不去杜鹃岭了。真的吗？我们刚刚就在犹疑到底要走，因为我看到牌子避难山屋才2.65K， 大姐就经过这边，我们就问她说我们要走哪边比较好，她说如果要最后要去三角点，对，要去三角点的话有一个比较更近的，她说从这边往前走50公尺，然后就有一个14号的岔路，然后上去从那边上去会近很多，所以我们先上三角点再说，我们选择短的路走。对，我们再次选择轻松好走的路。好，走吧。好诶，开心。这里真的都是在地人来走诶。这边有写往嘉里山，他写3K。对。3K。好，我决定要先吃点东西，我好饿哦。好啊，那我们这样说。我们从民宿拿来自己做的三明治，火腿蛋三明治，没错，还有涂花生酱，对，好吃哦。带上来是对的，我本来还想留在车上。而且我们还有包子们，对，我们还有那个笋包跟什么香菇肉包，对，还有高丽菜包，还有一颗黑糖馒头在车上。对。艾玛，你好吃吗？我只有这个，但现在没有这个。你好，不可以哦，没有这个没有。你肚子饿是不是？你家人呢？休息中，艾玛，你又去拉关系了。那很可爱哎，化缘。他很可爱，而且他很乖哎。对啊，默默的跑过来。拜拜。再见。拜拜。他是说行好细圈呢，行好小圈 A， 行好细圈呢，行较细年的啦。行好细圈呢，can 哦，圈，圈是 can，圈，行好细圈呢，行好细圈呢，好有趣哦，客语教学。现在在往山顶的路上，走了很大一段之后，现在看到一个很大的大石铺广场，光线洒下来，好美哦。
它很厚。对啊，对，哎也没有，它是看起来很厚，它本人是薄薄的。它这样包下去，它的表面是这样，对啊，所以看起来好像很厚。嗯，你还有圣诞节的感觉。那蕨类专家可以来教我们这是什么呢？台湾的蕨类超多种，超多的。但你看它其实是有结构的，对啊，中间是这样子，然后旁边再分支出对来。，你是多毛多毛植物。多纹路。我要吃我的背包里的东西。是有差几克啦？我就说有1颗糖果的重量，一颗糖果的重量也要计较，我再你看吃。1颗就是2颗了。我今天早上吃了1颗。那我们等一下都吃你的，好啊，开不开心？你们一定要吃我的，因为我包包里有你们的包子。包包都是菜包有没有？有味没有闻到一打开都是菜味？都是包味。这是喝的。这个是在哪里买？我妈妈买的，嗯，满晴姐这么厉害。然后慢慢的，嗯，还在卖这个啊，哦，这是蓝莓，直接喝或者是加水稀释都可以。我如果在山上我会直接喝，如果在家里我就会泡水，然后有时候我会加一点那个气压子一起喝，还蛮好喝的。这感觉喝了很快精神就来了哎。也可以喝美丽，有美吗？没，没有啦，它主要是就是补充一些莓果的那个维他命 C。有些人会推崇，就是爬山的时候尽量带眼盔，但是也要看一下地形，就是可能它路径上有一些石头，或者是路况比较没那么好的时候，会建议带眼盔，就是相对比较安全。就除了怕自己摔倒以外，其实也怕有落石，就是会从上面东西滚下来会掉下来，也是保护自己的第一道防线这样子。哦，很危险。告示牌有写说，它到一个界限之后就会转换成另外一种林相。那现在它好像说有樟树，它会从柳杉的人造林转为樟科、蝌蚪科。哦，这里是岔路口。嘉里山还有0.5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吗？不是吧？哪有那么近？还有0.5，我不相我信。眼睛都亮了。30分钟500，对啊，0.5啊。就是上面可能都是缓的了。那个人为什么在陡上？对啊，就要抖到那边去，然后才缓。我们现在在那个岔路口，就是鹿场跟大坪登山口跟往嘉里山的岔路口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往上走，去嘉里山的三角点。然后这边沿路需要攀爬一小段，我们在排队，等上面的人下来之后，我们再往上走。你好，你完成了，是啊，谢谢。OK， 这个应该是攀爬过的时候里面，惊吓指数目前为止最高的啦。真的哦。对啊，石头蛮大的，但其实慢慢走还是可以，只是踩点要踩好，手要抓好。教练他这个动作还可以吗？ freestyle 都行，安全比较重要。
想怎么下来都可以。数不清了，大概5、6段有了吧。然后因为有一些是很长一段，然后但它中间有截断一点点横切，然后再往上，所以路线的变化蛮多的。然后到三角点前之前，应该都是像这样子的路线，还蛮有趣的。嘉里山三角点，不要下去了。Apple， 你故意的吗？什么？你为什么把对挡住了？挡住了吗？我是背景音效。花了多久时间518，对5小时18分到山顶，现在是2点10分。鹿场登山口跟大坪登山口交叉口之后的0.4K。往三角点的这个距离全部都是攀爬，这边非常的刺激好玩，就是比较在人线上，就是要上人线，然后这边攀爬的部分比较多是石头路，对啊，就需要臂力强一点，所以大家要稍微练一下，不会太热，就是如果大太阳的话，还有树荫可以遮，所以整体走起来也是舒服的。那你是杜鹃林，你是原路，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。好。杜鹃吗？啊，就是杜鹃，我输了，你输了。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走吧。你看这个也太小了，然后队长是真的没看到。我真的没看到，怎么会有这么小片？还有1.8K， 将近2K 左右。我们到杜鹃岭了，嘿嘿，这个没有展望的。对，有一个小洞。但它好像是观景台那边才会有东西，但我不知道观景台在。没关系，我们没有要去。我们会经过，一定会去。不想去都不行。不想去也不行。这个广场好热闹。现在是编号第12号的救援庄号。还有往虎山的方向。对，我们前方直直的这一条是往虎山
没什么偏向虎山行，明知山有有虎，偏向虎山行，所以我们不像虎山行。不知道那边我们不去哦。再见。回来啊！以为是走下坡，没想到又对啊还有上坡突然来一个上坡。但因为我们忘记这边是岭，哦，对，所以一定会往上。对，还是会有上坡，然后我们要因为要赶路，所以往回走了。对啊。哇！噔，完成。我们是从杜鹃岭的这条路线下来的，几乎我们没有遇到其他的山友走这条路，只有在快要到那个平台交叉点的时候，有遇到2个山友可能要上去看夕阳。我觉得杜鹃岭这条路线呢，蛮好玩的，因为跟上山的那一条路线感觉完全不一样，有点像花园。建议是有一些登山经验，然后能够看离线地图的山友再来，因为它的路标并不是很多。我们本来没有要走杜鹃岭，然后我们前面自己改了那个路径，但回来之后还是决定要再走一次，就是不能违背自己的誓言，就是说好要走杜鹃岭，就是还是要走，要小心，因为岔路蛮多的，尤其是下来，不管上去下来，其实路径都没有到非常明确，就是必须要靠一些经验的判断，会比较安全。我们完成今天的任务。如果喜欢看我们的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加小铃铛，还有分享给朋友，按下去哦，按下去哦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